大家好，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西盛全新升级的麦克尔百元广播级无线领夹麦克风。从我上面的一句话描述就可以看出这款麦克风的特色，它是一款专业的广播级无线领夹麦，同时价格也非常亲民。硬件方面，麦卡尔采用进口定制6毫米咪头，可进行360度全指向 AI 感知收音，48K 赫兹的采样率和70dB 的信噪比，可满足街头采访、Vlog 拍摄、采访录音和视频直播等绝大多数场景的收音需求。搭配西盛独家的 ALPT 高密度拾音技术，让我们获得更清晰、纯净、自然的声音。麦卡尔支持最高110dB 的声压级，结合西盛自研的 RS 反馈抑制技术，让我们免去爆音困扰，完整记录我们的高光高音画面。麦卡尔内置的 AI 降噪 DSP 芯片，不仅可满足预处理、分割、降噪、提升的4重降噪算法模型对芯片算力的强大需求，还大幅提升了音频处理的精度和准确性，让我们获得更饱满、更真实的现场人声。麦卡尔使用也非常方便 ，Type-C 接收端支持即插即用，发射端取出后即可自动连接配对，磁吸纽扣设计，佩戴使用更灵活方便，并且还支持免插拔视频回看，让我们拍摄过程更高效。讲了这么多麦卡尔强大的软硬件配置，接下来我们就实际测试一下麦卡尔的音质怎么样。现在我已经将西盛麦卡尔连接到了我的手机上，来测试一下它在这种室内安静环境下的收音怎么样？大家对它在室内安静环境下的收音还满意吗？现在我将西盛麦卡尔连接到了我的手机上，来到了我这边人流量比较大的一个商场，来测试一下它在这种嘈杂环境下的收音能力。西盛麦卡尔采用第2代海豚声呐定位收音技术，结合全新的 2.4G 芯片，通过 AI 智能跳频技术，大幅提升了连接速度和连接稳定性，30小时的综合续航时间，让我们可以尽情的拍摄、录制声音，并且它还支持边充边用，保证直播拍摄时刻不掉线。怎么样？大家对它在这种嘈杂环境下的收音还满意吗？经过我这段时间的使用，西盛麦卡尔符合它百元广播级无线领夹麦的品质。近期需要购买麦克风的朋友千万不要错过。